知凡，我歸處，你前路。我的小凡，當你讀到這些字時，我已告別這顆我們共同眷戀的星球，去往物理公式無法抵達的永恆。但你別難過，能與你共度20餘載晨昏，早已是上帝賜給我蒼老靈魂最珍貴的禮物。這份幸運足以抵過世間所有離別。還記得1995年汕頭初遇，你是青涉的接待學生；2004年重逢，你已是能與我共話人生的成熟女性。那些年在清華園歸根居的日子，牆上的合影記錄着我們的足跡。你煲的湯暖過無數個寒夜，我在洗手間借微光看報，怕吵醒你的細碎時光，都成了我生命最後旅程裏最亮的星。你總說我給了你純淨的世界，可你不知道，是你讓我這個早已看清生命有限的老人，重新覺得30-40年後的未來仍與我有關。是你用青春為我的生命做了溫柔的延長。我始終驕傲於你的成長，看着你避開我的光環，一頭扎進16世紀歐洲建築的研究，從清華博士到譯出塞里奧倫建築，在學界憑實力贏得尊重，我便知你早已築就了伍爾夫所說的自己的房間。這份不依附的清醒與堅韌，比任何讚美都讓我欣慰。就像我們共捐清華的心意，你對生活的通透選擇，都印證着你從不是誰的附屬，你就是獨一無二的庸凡。從前我便與你說，將來我不在了，贊成你再婚。這不是客套，年紀大的我懂生命無常，希望你餘生溫暖有人陪伴。可年紀輕的我，又多希望你的世界裏永遠有我的痕跡。但請你聽我說，不必被任何標籤或期待束縛，就像你曾陪我超越生命的大限。往後也請為自己好好生活，去看那些我來不及陪你看的風景。物理學教會我宇宙有其規律，而你讓我懂得愛才是超越規律的奇蹟。我曾仰觀宇宙之大，如今俯身歸於塵土，唯一的牽掛是你，唯一的安心也是你，因為我知道你已擁有了照亮前路的力量。別念，向前走。